黑夜是宇宙的常态，而在恰好的距离外，我们对着一颗恒星拥有白昼。在这扇窗外，太阳总在战神广场升起，度过短暂或者漫长的白昼，借着潜入塞纳河的清水深流。广场的阳光变软，灯光融化掉日光，夜色淹没掉所有建筑。黑与白永恒的生长与消弭。介于黑与白之间的，不是灰色，而是千千万万的色彩。